Hello，Hello，谢谢李康。让我先 share 一下我的 screen 啊。大家看到我的 screen 吗有非常清楚。？OK，大家好，我是 Queen 可恩，今年24岁，是一个吃了爱康蓝藻25年的爱康蓝藻宝宝。我是爱康陈家兄弟姐妹里大姐陈玉珍的大女儿，也是因为我的父母在我出生之前就接触了爱康以及爱康分子矫正医学，所以我才可以在胚胎时期就开始通过妈妈来服用爱康蓝藻。很高兴被邀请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整个人生都在服用爱康蓝藻的一些小小故事和心得。一开始，在我妈妈怀孕初期，听说她当时的身体并不好，没那么健康，所以担心没办法生下一个健康的宝宝。还好后来经过我的阿姨和舅舅的介绍，我的妈妈开始服用爱康蓝藻来调理身体。相信是因为爱康蓝藻里面丰富的营养，让她的身体慢慢得到改善。我也在妈妈肚子里平安长大。最后以3.5 kg的重量顺利来到这个世界。出生之后，我家人都说我非常容易照顾，可能因为很健康，没那么容易感到不舒服和胀气，所以我也不会容易哭闹。我也在刚出生的时候就可以一觉到天亮。是的，所以让当时从满月开始就日夜照顾我的保姆，也就是我现在的干妈妈，非常轻松。就如同我刚才我的表妹讲的一样，我小时候喝的牛奶也是加了磨成粉的爱康蓝藻和牛初乳，所以我从小的牛奶就跟别人不一样，是拥有超丰富营养和成长因子的牛奶。当我开始慢慢长大到1岁多的时候，我的父母就发现了我好像不怎么长头发，一直有一种秃头的感觉。当时大概2岁的时候去 studio 拍这一种小孩子的照片，因为我的头发实在是太少，我的妈妈又想让我看起来像一个女生，所以最后只能勉强绑了像这样的一个发型。是的，这张照片一直都让我感觉很像这个小孩的发型。你们看看这2张对比照，看起来是不是很像同款造型？当时为了能让我长头发，我的保姆也是我的干妈妈，提供了各种各样的偏方。可是后来怎么知道，随着我吃蓝藻越来越多，在我稍微长大之后，就完全没有这种发量问题。这是我5、6岁的照片，从照片里面你们可以看到我的头发不是一般的厚啊，从小我都是因为头发太厚太多，导致我每一次都需要跟理发师说请剪薄我的头发。后来我也索性剪了 boy cut 很多年，这个发量一直跟到今天。我去剪头发的时候，理发师都会说我的发质真的很好，很黑，很有营养。我一条头发可能是其他人几条头发加在一起那么粗。甚至有一次，我的理发师还特地让我回家好好感谢我的父母，因为他们给了我那么好的头发。是的，真的是这样。相信是因为蓝藻提供了我身体足够且丰富的营养，所以让我有多余的营养可以给我的头发。毕竟我们头发要长得好，也需要营养，对吗？而且我相信最需要的营养也就是蛋白质了，而且我们的这个蓝藻里面就有很丰富的蛋白质。除此之外，我也很庆幸我在长大的过程中也很少生病，就算真的生病，也是一些普通的小病，比如说发烧啊、喉咙痛啊，然后也比普通人还要更快的复原。举一个例子，在我上了大学之后，每一天的生活都会接触到很多很多的人，因为我们可能一堂课就有上百个人，然后我们一天有几堂课。那时候我才发现，我的免疫能力应该是很好，因为我在整个上大学的过程中很少生病，也很少会被朋友传染什么伤风感冒的，也不会因为淋了一些雨就发烧生病等等。而且就算我真的生病了，我生病也不会有很严重的症状，通常我生病也只会服用爱康蓝藻或者是其他的爱康产品，药都没有吃就自己复原了。
所以我觉得平时我在保养有在吃保健品保养身体的人真的不一样，就算身体比较虚弱都好，也应该不会差到哪里去，这是我相信的东西。除此之外，爱康蓝藻对我的帮助，在我读书的过程中更加的明显，让我可以很有精神，更能够全神贯注的专心上课。我在中学除了补习班，我还主动报名了钢琴班，参加了学校的篮球队，还有课外活动之中最忙的团体之一——华乐团。华乐团基本上就是需要持续性的高强度练习，所以我们一个星期最少都会放学后留校练习3天，每一个假期超过2/3的时间都会住在学校训练。这当然也包括我们年尾11月、12月的长假。到了大学之后，我还是非常积极的参加各种各样的团体活动，把自己空余的时间全部填得满满的。这样的生活其实我并没有足够的时间休息，除了上课、补习，还要课外活动。上了大学之后，还要自己负责衣食住行，忙得不得了。那么你可能会想，我这样忙的话，肯定没有办法在上课的时候还可以保持注意力，专心听课，自然我的成绩一定会被影响，也不会好到哪里去。OK，虽然说我整个过程都没有很好的休息，可是我也还不至于一上课就打瞌睡，每一堂课都每一次都在睡觉，课外活动也没有办法好好表现，还不至于这样。我在中学开始，每一天平均只睡了5个小时多，上了大学过后，有时候甚至还休息的更少。可是，在正常的情况之下，我还是可以维持我的精神，到了晚上才休息。我从小到大平均每一天吃15到20粒的蓝藻，不过如果到了特别的情况，比如说特别睡不够啊，特别累啊，还是需要特别熬夜啊，或者是考试已经要来了啊，我就吃更多的蓝藻，比如说一天可以吃到1盖，也就是差不多30几粒左右，让我可以继续保持在一个精神比较好的状态。这就是爱康蓝藻帮助我最大的地方，再加上或许因为我从胚胎时期，也就是在我妈妈肚子里就开始吃爱康蓝藻，到今天，所以可能我的大脑发育比较好，还是说可能我的父母在生我的时候已经把这个技能放在我这个 package 里面，所以我在从小开始我的学习都表现得很好，很快可以吸收，而且可以用自己的方式去理解我学到的东西。所以这就是为什么爱康蓝藻也间接的帮助了我在学业和课外活动的表现。给你们看看一下几张照片。我从小到大在政府考试里 UBS 啊、PMR、SPM 都是拿全部 A，然后在 STPM 因为数学没有那么好，所以满分4分里面我拿了3.75。到了大学，我最后是以3.92的成绩顺利毕业。除此之外，我在中学课外活动中也是表现得很好，上了大学也有在不同的团体活动中被委任一些重要的职位和负责策划大大小小的活动。虽然让我自己来说这一些是真的很不好意思，不过我其实是想要让大家知道，像我这样忙的求学生活里面，能兼顾到学业和课外活动，真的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所以你们可以看到，我大学的书桌上面永远都会放着爱康蓝藻和其他的爱康产品。我的父母每次寄东西到大学给我的时候，也会顺便寄很多爱康产品过来给我。我非常感谢有我的父母和爱康蓝藻在我的背后当最靠谱的 support，支持着我平安健康的走过那一段非常精彩的读书生活。我讲到现在，可能你们会觉得我这样依赖爱康蓝藻是对的吗？是 OK 的吗？老实说，我周围的朋友也是有问过我这样的问题，因为每一天看我吞一大堆的保健品，就很像老人家拿着一篮的药在吃药一样。因为我不只吃爱康蓝藻，我还吃其他产品，比如说牛初乳啊、鱼油啊、Ester C 啊等等。
其实我想说的是，我也知道我这样忙碌又休息不够的生活习惯不好，所以我也是一直都在努力改善这一个习惯。可是我想要在今天带出来的重点就是，如果今天我们是一个健康的人，有着健康的生活习惯，吃的营养均衡，又有配合规律的运动，那么自然我们不需要大量服用保健品。可是我想问大家，现在读书或者是工作的我们，又有多少个真的摄取了每一天都需要的均衡营养，生活作息都非常健康呢？所以啊，在我看来，保健品对于现在的我们来说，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存在。而且它并不是在你生病过后才开始吃，因为它就不是药啊。对我来说，吃保健品的道理就很像我们保养我们的汽车一样。如果我一直以来都定期花一定的数目维修我的车，换黑油、换轮胎，那么这样下来，我的汽车零件寿命也会比较长，也不会有太多的问题。那么我驾车也驾得比较安心，对吗？可是如果我今天长期不舍得花钱去维修我的车，觉得还没有必要，我不换车油、不换轮胎、不换刹车片，平时却又不好好照顾它，天天用它飙车啊、甩车尾啊，那么这辆车的使用寿命肯定就会越来越短。只要一检查，就肯定是发生大事情，然后就需要花很多很多的钱去维修它。如果你不要维修的话，只能报废这辆车，再买过一辆新的车，对吗？不然你驾车就会太危险了。可是我想问的是，我们能够报废我们自己的身体，再换一个新的身体吗？所以说，对我来说，爱康分子矫正医学产品就是一个这样特别的存在，保护好我身体的每一个零件，好让我在遇到什么预料之外的事情的时候，可以不要太慌张，不要措手不及。毕竟，谁知道我们家里有没有遗传性的癌症啊、糖尿病啊、心脏病啊，还是以后还会不会有各种各样的传染病啊？所以，我们现在能做的，只能是把我们的身体保养好。让我们以后可以坦然自在的去面对未来可能会发生的问题。最后，我很感谢我的父母，让我从小到大都可以服用爱康产品，让我健健康康、平安的长大到今天。呀，所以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时间听听我的故事，谢谢大家，拜拜。哇，太棒了！哇，大家赶快在 chat box 飘起掌声、爱心、鲜花来感谢 Queen 这么棒的分享哦！哇，这个 Queen 哦，真的是名副其实的学霸，大家认同吗？从小到大，他不只是这个学术成绩，而且连这个课外活动的表现呢，都非常的优越哦。那我相信呢，这是每一位家长哦都非常希望看到自己的孩子呢，也可以有像Queen 这样子的非常优秀的表现，对吗？那相信每一位父母亲呢，都非常的重视哦自己小孩的这个健康成长啊，以及这个学习能力的表现，对吗？所以呢，大家都想尽办法，不想要输在这个起跑点上。所以大家有 get 到重点吗？就是呢，不想要输在起跑点上，最关键的一个点呢，就是你的营养摄取，孩子的营养摄取是否均衡，这个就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了。